打工的人呢，生活压力非常大的，在这样艰苦的环境里面，你的健康怎么样不被压垮掉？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啊？每天都觉得很累，你有没有感觉你早上起不来，到了下午呢，状态就几乎崩掉了，然后呢，到了晚上你又睡不好。有的人靠咖啡撑，有的人靠意志去扛。你不是不想追求健康的，只是你没那个条件呢。我今天要讲的不是一个理想的生活，是一个在这种生活条件底下比较好的方案来维护你的健康。所以我们今天要聊一聊打工人的维护健康的3件大事和3件小事。亚健康呢，说到底了，它最底层的逻辑其实就是2件事：细胞缺能量，压力过大。所以我们今天所有的策略只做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怎么样让你能够获取能量；第二件事情，怎么样让你少一点内耗。第一件小事，假设你还是吃一般人正常的高糖饮食，调整一下你饮食的先后顺序，先吃肉啊、蛋啊、菜啊，后吃碳水化合物。所以如果你有主食、有面条、有碳水化合物这一类的热量的话，放到最后去吃。用这种策略呢，达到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可以让你的血糖呢比较平稳，血糖大幅度的波动其实代表的是你细胞没有办法获取稳定的能量的。所以要了解的事情是不是你吃了什么让你累的，是你的血糖波动让你累的。第二件小事情是什么？吃完饭以后呢，不要立刻就坐下来就开始打瞌睡了，最起码吃完饭了以后去动一动，你就是走走路，收拾东西，楼上楼下走几圈，5分钟到10分钟的时间。这样做的好处是什么？避免你的血糖出现很高的这个升幅啊，不要让它出现大山峰啊，因为毕竟你的饮食里面碳水化合物的热量可能比较多，出现大山峰的意思就是需要比较多的胰岛素介入的，在那样的环境里面容易导致你的细胞能量不足的。所以这样做的目的并不是要你去消耗热量，只是让你的血糖变得比较平稳。第3件小事，给自己一点自然光线，尤其是早上，你早上睡醒觉了以后，尽可能的到屋子外头接触自然光线，尤其是眼睛接触自然光线。很多人晚上睡不好，不是晚上的问题啊，是节律的问题啊，是你白天人没有真正醒过来。光照可以帮助你调节生物钟，可以提高你白天的清醒度。那么早上这个光照3到5分钟的时间呢，其实对你身体节律的调整呢是会很有帮助的。接下来我们来讲一讲3件大事。第一件大事其实修复你的睡眠啊。修复睡眠的意思并不是说你要拼睡眠时长，是要拼你睡眠的质量。你在睡觉了以后，你身体能不能够得到很好的恢复啊？如果你没有恢复好，你到了第2天，你就是在透支身体的能量了。你可以首先做2件事情呢。第一件事情是尽量固定入睡的时间，不要改来改去、变来变去。然后呢，在你睡觉前的半个小时左右呢，减少外来的刺激。睡前30分钟不要再看手机了，睡前30分钟不要再看电视了，尽量减少这些刺激，那么减少情绪的波动。还有一件事情是打工的同学们、压力大的同学们在睡前可以做的一件事情，我们叫它叫做4-6呼吸法的呼吸练习。5分钟到10分钟，睡觉以前做，很自然的吸气4秒钟，然后很自然的吐气6秒钟。这样的练习做个5分钟到10分钟，你很可能就困了。我有好几次的经验呢，练习了一半就睡着了。所以你们大家可以试试看，对于入睡会很有帮助啊，可以帮助我们提高睡眠的质量的。第2件大事是什么呢？建立最小的运动单位。你不要误会了，你工作都已经很辛苦了，而且非常忙碌了，你可能没有时间，你可能也没有精力。但是呢，不是要叫你去运动，就是让身体动起来，做做深蹲啦，做做俯卧撑啦，用弹力带做一点运动，1个礼拜2次，1次10分钟。我告诉你，这样做的目的不为了别的，不为了增加肌肉，不为了提高心肺功能，只为一件事，就是告诉你的身体，告诉你的肌肉，告诉你的骨骼，我还在用你呢，你不要退化，如此而已啊。第3件大事，你们大家需要努力的就是减少慢性炎症。你以为你累是因为工作的关系，其实很多时候是你的身体其实是在对抗慢性炎症的。那么慢性压力在我们日常生活里面最常见的3个主要的来源呢，第一个就是精制糖、精制碳水化合物了。第二个是精炼过的，比方说玉米油、大豆油、葵花籽油，这些精炼过的植物油，或者是 Omega-6 含量比较高的这些油脂。第3个慢性炎症的来源就是精加工食品吃的太多。当然你说我没有办法完全控制，你不需要考虑完全控制，减少频次对你的慢性炎症就会有很大的帮助的。很多时候你觉得疲倦，你觉得累，不仅仅是工作的关系啊，你的身体在打仗啊，有慢性炎症所以这个时候大家学会了这3件小事和3件大事，你要知道你的目标是什么。当你的细胞有了能量的时候呢，很多的问题它自己会消失的。所谓的亚健康，其实身体还没有倒，
可是呢，在透支未来啊。这条视频如果你觉得有用，记得转发你觉得已经很累的家人和朋友。谢谢大家。